狮子的生命其实与老虎相似，但其妊娠期稍长，约为4个月。与虎相比，狮子每胎产崽较少，至多4只，新生幼崽体重在1至2000克之间。母乳为幼崽的成长提供动力，起初幼崽失明，11天时眼睛才开始发挥作用，虹膜呈蓝灰色。这些毛茸茸的幼崽在2周时获得行走的力量，到第1个月时，许多幼狮长出了乳牙，并且能够奔跑。幼狮的净色皮毛上有类似豹子的棕色玫瑰状斑纹，据信这能为幼崽提供伪装。随着它们长大，这些斑纹在母狮身上会逐渐消退，但在身体下方和4肢可能仍会留存。母狮通常会等到幼崽6到8周大时才重新加入狮群。在狮群中，有时会出现合作养育幼崽的情况，雌狮们似乎会同步生殖周期，这导致了共同养育和照顾幼崽。好奇的幼崽总是很感激额外的照顾，稍大些的幼崽会试图与狮群中的年长成员互动。2到3个月大时，幼崽的眼睛颜色会像成年狮子一样变为橙棕色。在这个阶段，它们开始吃肉，同时成熟的皮毛也开始生长。不久之后，它们就不再依赖母乳，到10个月大时，永久牙齿长出。通过大量的嬉戏打斗，幼狮很快学会了狩猎。幼狮在1岁到2岁之间首次捕获猎物，此时雄性开始凸显，鬃毛开始生长，变得更大更黑，这增加了它们传递基因的机会。年轻的雌狮往往留在出生的狮群中，而年轻的雄狮则被排除在外，它们经常结伴行，直到3到4岁时成为新狮群的一员。狮子在4岁左右能够开始繁殖，而雄狮则需要再晚1年才能成功交配。狮子没有特定的繁殖季节，雌狮每月发情。这些大型猫科动物不断生长，成年后体重可达190千克，雌狮略轻。雌狮大约能生育到11岁。在野外，狮子在狮群领地内活动的时间可达15至18年。虽然大型猫科动物都是狮子，但每个物种都有其独特的需求，以帮助它们在各自的环境中生存。例如，老虎喜欢靠近水源，需要大量的遮蔽物和丰富的猎物。在特定地区，包括森林、林地、沼泽和草原在内的各种栖息地，为老虎提供了这些必需品。茂密的植被尤其适合它们，让它们的条纹起到隐藏身体的作用。豹子是适应性强的猫科动物，但相比其他环境，它们更喜欢热带雨林和热带稀树草原。无论生活在哪里，树木对这些猫科动物都很重要。它们一天中的大部分时间都在树枝上纳凉和休息。当有什么引起它们的兴趣时，树木也为它们提供了良好的观察点，它们可以下到地面仔细查看。虽然是大型动物，但豹子并非对所有猎物都不屑一顾。羚羊是它们常见的食物来源，较大的物种在倒下的地方就会被吃掉，较小的羚羊则经常被拖到树上，以确保豹子能安静地享用，不被偷走。成年豹子是独居动物，领地对它们来说至关重要。它们通过在树干上留下标记和抓痕来警告其他豹子不要入侵。它们在拉丁美洲的表亲美洲豹则偏爱树木繁茂的地区和沼泽地。在印度西部，一小部分豹子在吉尔森林国家公园及其周边被发现。在这个保护区内，它们的栖息地是干燥的热带稀树草原和干燥的灌木丛的组合。同时，在非洲，狮子栖息在各种环境中，如草原、热带稀树草原、开阔的林地、灌木丛和干旱的平原。树荫对于这些大型猫科动物来说是必不可少的，在白天频繁的小憩时为它们提供遮蔽。大树是这些猫科动物喜爱的天然遮阳伞。正如所料，水源对这些大型猫科动物很重要。在陆生食肉动物中，猫科动物是最严格的食肉动物，它
它们被称为超级食肉动物，肉类在其饮食中占70%以上。狮子不挑食，任何与它们共享栖息地的动物都可能成为它们的盘中餐。大型猎物经常出现在它们的菜单上，水牛和长颈鹿偶尔也会成为饥饿的狮子的目标。狮子也会把其他动物从它们的猎物旁赶走，并且毫不客气。在试图捕捉猎物时，哪怕是坚硬的踢打，它们也会坚持，以免失手。在狮群中，进食时有等级之分，雄狮在场时它们先吃，然后是雌狮，最后是幼狮。一只成年狮子一顿可以吞食18千克的食物，如果它们的日常摄入量受到威胁，可能会引发争斗。如果有猎狗在附近潜伏，总是希望能得到一些残羹剩饭。在每个生态系统中都有顶级掠食者，这些动物处于食物链的顶端。猫科动物承担了这一角色，从上到下影响着它们的环境，通过控制猎物的数量，确保整个生态系统的稳定和健康。例如，通过减少兽群数量，狮子无意间确保了牧草不被过度啃食，病弱的动物成为容易捕获的猎物，将它们从种群中去除，使剩余的基因更健康、更强壮。狮子赢得了百兽之王的称号，为整个野生群落统治着它们的领地。几千年来，大型猫科动物一直在对世界产生影响，全球各地都能发现它们的描绘。狮子一直是特别受欢迎的对象。史前艺术家在法国南部的肖维洞穴的墙壁上捕捉到了狮群的活动，这些画作被认为大约有3万年的历史。公元前约2500年建造的世界上最大的雕像之一，吉萨大狮身人面像，这是一个有着狮子身体和国王头部的神话生物。这座石灰岩雕像象征着智慧和力量。同样，古埃及人在想象塞赫迈特女神时也受到了狮子的启发，它有着狮子的头，代表着炽热太阳的力量。公元732年，玛雅人建造了美洲豹神庙，这是一座37米高的阶梯金字塔，神庙正面装饰着用石块制成的美洲豹面具。在中国艺术中，狮子也是一个受欢迎的主题，守护狮子的雕像守护着皇宫的入口，这些石质巨兽继续守卫着紫禁城。作为百兽之王，狮子长期以来一直与皇室联系在一起。这些看起来高贵的动物被认为代表着威严、勇气和力量。自中世纪以来，它们的形象在文章学中很常见。狮子也被用作英格兰的象征，其他国家也高度重视大型猫科动物。狮子和老虎在新加坡的国徽上共同承担职责，在索马里，豹子也承担着类似的任务。一只金色的狮子在斯里兰卡的国旗上威严地站立着。威尼斯城有许多狮子雕塑在巡逻，狮子是这座城市的传统象征。在中国的文化庆祝活动中，舞者身着鲜艳的服装，模仿这些动物的动作表演舞狮。这些壮观的表演被认为会带来好运和财富，是对这些迷人的猫科动物的节日庆祝。尽管大型猫科动物备受赞赏，但在现代世界中，这些威严的动物面临着众多挑战。栖息地的丧失是一个大问题，因为它们体型大，需要空间来漫游和狩猎。森林砍伐和碎片化以及农业和人类的侵占都对这些野猫产生影响。随着社区越来越靠近大型猫科动物的领地，冲突就会发生。栖息地的减少也影响了它们的猎物种类，这意味着这些顶级掠食者的食物供应减少，其种群数量的减少扰乱了整个生态系统的平衡。丛林肉贸易、战利品狩猎和偷猎导致野生种群数量持续下降。一些文化仍然相信大型猫科动物身体部位所谓的神奇和药用价值，这是一种残忍且毫无意义的做法。每种大型猫科动物的保护状况各不相同。目前，美洲豹被认为是近危物种，狮子和豹子则低一级，属于一维类别，
老虎的情况更糟，被视为濒危物种。保护组织尽其所能改善大型猫科动物在野外的生存条件，保护大片土地并建立保护区，反偷猎小组在实地工作，为剩余的种群提供额外的安全保障。在非洲，狮子和豹子是5大动物的一部分，被推荐给游猎团体作为必看动物。野生动物旅游的受欢迎程度极大地激励了当地社区接受并保护这些猫科动物，通过这样做，他们改善了自己的经济状况。全球各地保护区内的圈养繁殖计划确保了健康的种群存在，这些动物也作为野生同类的大使，提高了人们的保护意识，并筹集了资金，以促进保护工作。希望公众受到更好的教育，转化为持续努力保护这些神奇的猫科动物，为它们和依赖它们的生态系统创造更美好的未来。